韩国的财阀有多会玩，只因自己的爱犬喜欢这名女孩，他便在女孩酒杯里加入神秘液体。随着女孩一饮而尽，财阀的脸上露出了得意的笑容。可以说，这条狗所享受的是无数人一生都无法企及的奢华，就连脖子上的项圈足以抵得上一套豪宅。可他的爱犬不慎撞到了一名女子。 빨리 안 묶어? 딱 죽여버리기 전에 她男朋友这下可气坏了，旁边的保安听到这话都替他紧张了一把。等这男的刚转过身，财阀已经沉着脸站在了他背后。在财阀的认知里，欺负他的狗就等同于不给他面子。 넌 누가 술맛 떨어지겠다고 네 애새끼한테 목줄 채우라고 얘기하면 예 정말 죄송합니다 하면서 채울 거냐? 이 새끼가 지금 뭐라는 거야 이씨 这男的还没搞明白自己到底惹到了什么人，还在那边大喊大叫。 저 네 개냐? 야 이 미친 새끼야 클럽에다 개를 풀어놓으면 어떡해 이씨 紧接着，保安就把他狠狠按倒在地，冰凉的地板和周围人那种害怕的眼神，让他一下子反应过来，这个人他根本得罪不起。 다시 물을게 어떤 새끼가 술맛 떨어지게 했으니까 네 애새끼 죽이라고 하면 죽일 거냐고 그게 그러니까 저 그냥 클럽 안에 개가 돌아다니고 대답해 네 애새끼 죽일 거냐고 죄송합니다 他吓得赶紧不停求饶，可卢代表却让他跟自己的狗说对不起。 상처 오늘이 볼트가 입었는데 볼트 这条狗好像真能听懂人话一样，侧着脑袋，一脸高傲地等着。接着让人看傻眼的一幕就来了，在那种无形的压力下面，这男的只好丢掉了所有的尊严，朝着一条狗跪下来，求他原谅。 얼른 미안하다 可就算这样，卢代表还是觉得不解气。 사과를 해야지 우리 볼트가 오케이 할 때까지 直接一顿狠揍，把人最后那点脸面也给打没了。 이 새끼 내보내 목줄 채워서 在他眼里，自己的宝贝狗被吓到了，就得讨个说法。而他讨说法的方式，就是满足自己所有的欲望。接着，他的狗把目光转向了旁边一个毫不知情的女孩。这时候，一个阴险的念头就开始悄悄冒了出来。碰巧，这个女孩是那个白毛的粉丝，而白毛正是卢代表身边最听话的一条狗腿子。 按照卢代表的暗示，一滴见不得人的药水悄悄滴进了女孩的杯子里。 얘랑은 어떻게 하는 사이야? 알렌 오빠 연습생 시절부터 완전 팬이었어요. 근데 오빠한테 먼저 DM 와서 완전 좋았죠. 아이 너 그런 거 말하면 어떡해 자 마셔 女孩毫无防备，一饮而尽。当药物开始生效，她眼里看到的东西也跟着越来越模糊。 야 너 얼굴에 기스 났다? 뭐? 야, 니네 오빠 공연 며칠 안 남은 거 몰라? 팬이란 년이 얼굴 안 키면 어떡해. 네가 그러고도 알렌 팬이야, 이 미친년아! 而卢代表脸上也慢慢浮现出一种心满意足的像恶魔一样的笑容。 얘 표정 나온다. 핸드폰 줘봐. 지금 딱 찍어야 돼. 他让自己的狗上前去欺负人，自己倒是在旁边毫无顾忌地拍着视频，真不是个东西。等女孩重新清醒过来的时候，已经浑身狼狈地坐在了警察局里，身上到处都是伤，眼神也完全没了神采。她的姐姐有珍是个立过不少功的军队检察官，在知道妹妹被这么对待以后，当场就火了。那张平时又冷静又严肃的脸，这时候像结了冰一样冷，一头一直睡着的猛兽，这下彻底醒了。就在同一时间，惹事的那个人白毛和他那帮狐朋狗友还在会所里开庆祝聚会，一边显摆他们弄到手的战利品，就是那段拍下罪行的视频。 단톡에 올려라. 숨기는 거 보니까 되게 센 건데. 빨리 보내라. 他们压根不知道马上要来的暴风雨有多猛。门外站着一个化着浓妆、身材妖娆的女人，那帮人一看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。 이거 테나명을 어떻게 알아? 그런 말 없었나? 회장님께서 기본의 팁까지 많이 주셨거든요.
这帮傻子还以为是主动送上门的好事，半信半疑就把人放进来了。可他们根本不知道，眼前这个看着妩媚动人的女人，正是刚刚脱掉军装、换上战斗装备的复仇者有真。她一句废话都没有，直接开门见山。 전 집 8주 나왔다. 응? 누가? 세나 말이야. 너랑 노태남이 카르텔에서 세나한테 한 짓. 폭행강간 8주. 심리치료는 그보다 더 오래 걸리겠지? 아마 평생? 那伙人一听，先是愣了一下，接着就哄堂大笑起来。他们跑到门口看了看，发现有真真的就一个人，这才彻底把防备放了下来。在他们看来，这不过是个不知深浅的女人跑来送死。白毛随手拿起一根高尔夫球杆，一脸坏笑的想要跟有真动动手。他以为自己才是猎人，却压根没想到他自己就是那只猎物。姐姐今天就让你们见识见识，高跟鞋不是用来走路的，是用来踩脸的。战斗一下子开始，又一下子结束，有真每一个动作都干净利落，招招要命。这帮平时养尊处优的富家少爷，在他这个经历过严格军事训练的高手面前，脆弱的跟布娃娃一样，眨眼功夫全都倒在地上嗷嗷直叫。 핸드폰 내놔. 이 근데 태남이 형도 연관된 거를 가만히 않을 텐데. 노태남 상대할 수 있겠어요? 这一屋子鬼哭狼嚎，却一点都没让有真的表情起变化。他只是冷冷的拿过一部手机，当着所有人面拨了一个号码。 끝났어. 와서 처리해줘. 他到底在给谁打电话？面对能一手遮天的财阀，一个军队检察官的复仇，又会闹出多大的风浪 ？OK， 我是大远，我们下集揭晓。